是本次冰淇淋课的教练唐若愚。今天我来给大家上第六课，马步下蹲冰淇淋环，请看完整示范。动作分解，第一步，冰器放于腰间，第二步，双脚向外不断张开，直至双脚与地面平行，脚尖朝前，之后马步下蹲，器械从胯下绕环，注意器械不要触地。本节课就到这里，下次课再见。